这个，然后今天发完货就放假了，没有拍的，今天一定要拍一单。排骨真的老好吃了，蘸点这个糖，菜扣肉，姐妹们，从那个食者到的梅菜扣肉啊，49.9块发六袋最合适。自己炒了一个大白菜，玩意儿自己要做太麻烦。
今天胃口不太好。翘脚牛肉面，这个面真筋道。这个辣椒是单独包装的，你们如果实在吃不了辣的，可以不放这个辣椒，或者是少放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面的话就吃这个辣味，真过瘾。牛肉都是自带的，开叉的头发，今天班都不上，录视频。
Thank you.